相信各位同学都见过这种高压放电球，当按了开关掣之后就会出现放电现象，有很多好像闪电的光线会从球心放射到球边。当手放在球面的时候，我们会见到这些光线会射向手指，你知不知道为什么呢？其实在高压放电球的中央和球壁之间有一个很大的电压差，令到会有放电的现象出现，故此我们可以见到这些闪电般的光线。我们尝试将奶蛋放近高压放电球，奶蛋也会发光。当我们将一支钢管放近高压放电球的时候，看看会有什么事情发生。没错，钢管着了。现在我们改变手在钢管上面的位置，留意当手的位置不同的时候，钢管着起来的情况有没有不同？我们发现只有手指和高压放电球之间的部分会发光，同学可不可以想到原因呢？当钢管放近高压放电球的时候，手指和球壁之间就会形成一个很大的电压差，所以钢管只会在手指和球壁之间的部分发光。我们可以用电表去量度一下放电球表面的电位，做法很简单，我们会将电表的负极接地，而正极就会放在放电球的表面，电表所读的数值就正是放电球表面的电位。现在我们可以用一只手放在放电球的表面，这只手的电位和放电球表面的电位相等，而另一只手就会拿着电表的正极，电表读出来的数值就正是放电球表面的电位。大家看看放电球表面的电位竟然有200几伏特那么大啊。我们现在试下将放电球的电源关上，大家看看电表的数值即刻下降了很多啊。我们现在可以用 CRO 来看看放电球表面的电压怎样随时间变化。从图中我们可以见到放电球表面的电压怎样随时间变化。现在我们将放电球的电源关上，电位的数值即刻下降到零。